随着中国男足在天助人助之下躺进世预赛亚洲区18强赛，男足国家队的比赛任务也暂时告一段落。接下来的这个周末又回到了中超联赛的紧密节奏。明天打响的第15轮联赛有哪些看点呢？中超第15轮最受瞩目的焦点大战，无疑是领头羊上海申花主场和积分榜排名第3的成都蓉城的对决。刚刚过去的国际比赛窗口期，申花贡献了多名国脚，朱晨杰、蒋胜龙、徐浩洋和杨泽祥在对阵韩国队的比赛中均得到出场机会，考虑到体能方面的消耗，可能需要适当的休息。利好因素是申花与蓉城的比赛将会在16号，也就是本周日晚上进行，队员们多了2天调整恢复的喘息期。另外，外援特谢拉恢复了训练，距离复出越来越近，这把锋线尖刀的回归对于申花来说绝对是如虎添翼。相比之下，成都蓉城以逸待劳，核心球员韦世豪在对阵韩国时没有出战，本轮大概率担任首发。双方的这场对话可谓火星撞地球，比赛结果也将会对中超榜首之争产生不小的影响。上海海港本轮客场挑战天津金门虎，考虑到吴磊、王振奥有伤在身，再加上全队18号还要奔赴梅州进行中超补赛，密集赛程对于海港上下提出了严峻考验。金门虎暂列积分榜第7，虽然他们同样受困于人员伤病，但要记得去年足协杯赛场，当时作为夺冠热门之一的海港，正是经历点球大战被天津淘汰出局。面对这块难啃的硬骨头，海港想要延续联赛不败，万不可轻敌。梅州客家主场迎战山东泰山，此前梅州在代理主教练的带领下以1胜1平迎来复苏，如今又迎来了新任主教练米兰·里斯蒂奇，这位功勋主帅的回归无疑将会给球队注入新的活力和信心。山东泰山这边依然面临着阵容不整的问题，除了因伤缺战的谢文能、王大雷和高准翼之外，刘洋、黄正宇和费南多等多位大将也很有可能无法出任首发。北京国安俱乐部发布最新伤情报告，张玉宁在国际比赛日中遭遇包括肩胛骨骨折在内的伤病，预计康复时间约为4至6周。本轮御林军客战河南队，对手虽然主场作战，不过主教练南基一正面临着下课节点，想要赢下实力明显超出自己的国安，恐怕难度不小。此外，南通之云和深圳新鹏城这两支榜尾球队的直面交锋，将会成为一场不折不扣的保级之战。本轮中超的另外3场对决分别为沧州雄狮对阵青岛海牛，青岛西海岸过招武汉三镇，浙江队迎战长春亚泰。